大家好，欢迎来到公子沈频道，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就在这2天，苹果又辱华了。怎么辱华了呢？就是中国人的想象力是非常丰富的，怎么都能想象到自己被羞辱了、被歧视了，因为他们拥有一颗易碎的玻璃心。这一回是苹果的官网上有一个广告形象是一个客服，看起来呢他是个亚裔，梳了一个小辫子，就是这个小辫子引起中国人的反感。说你这是在故意侮辱中国人，故意丑化中国人。他们不想想，这张照片很可能并不是 AI 故意这么画出来的，它就是一个真人，真人的形象就是这样。她是一个苹果员工，是一个印第安裔的女性，本来长得就这样，完全是正常还原的一个形象。但是没想到这个被中国人说成是相貌辱华。我们看在网上有大量的骂声，有人说苹果这真是太恶心了，故意恶心人，这辫子咱们早就剪掉100多年了，你还来羞辱我们，库克居心何在？我想作为一个上万亿市值的大企业的老板，他应该不会过问一个官网上某一个客服形象，而且不断更换的客服形象到底是什么样子吧。我想库克可能连知道都不知道这个事儿。但是这些中国人想象力比较丰富嘛，就是喜欢联想，而且他们说自己100年前就剪掉了辫子，但很可惜，他们虽然剪掉了真正的辫子，但是心里的辫子并没有剪掉。然后有人就挑出这个人在笑的时候眼睛是眯着的，这就是在侮辱中国人。可是问题是，你们自己照照镜子好不好？多少中国人他一笑眼睛是眯成一条缝的，包括那些所谓五毛大 V 们，那些爱国博主们，你看他们的形象，一个个的都是辱华了。然后还有一个人在骂说，在涉嫌辱华这件事上，很多的中国媒体都没有表达自己的态度，对外装死，真是悲哀。然后他放了苹果官网上另外一个客服形象，看起来也像是个亚裔，戴一个耳环。我不知道这张照片怎么又辱华了。这些形象都不是故意画出来的，它就是现场的员工就是这个样子。他们摆上去呢，就是为了多元化，什么样的形象都有，有白人、黑人，有黄种人，有不同的族裔、不同的性别、不同的年龄段。可是，一旦跟中国人沾边，你就要格外小心，因为中国人的玻璃心实在太脆弱了。其实在此之前，也有小粉红在网上说苹果辱华了，因为他发现他的手机里边的一个 emoji， 就是表情符号，国旗里边中国国旗放在最后一个，在他们眼里这又是故意在辱华，把中国放在最后一个。总之，你处处都可能辱华，因为他们的想象力实在太过丰富，脑洞太大。我觉得避免辱华的最佳办法就是彻底脱钩，不跟他们往来就好了。对方就算是他觉得辱华了，他们也只能无能狂怒，因为自由世界不再依赖这个专制政权，所以他们再怎么疯癫也不会影响到全世界。不过呢，话又说回来，在苹果的问题上，毕竟中国有大量的果粉然后还有很多的工厂都在为这个苹果生产，所以苹果的产品大部分是在中国生产的，跟中国的纽带经济纽带关系非常密切，还有在中国有大量的忠实客户，所以这些人当中，特别使用苹果手机的人当中，保持理性的、没那么愚蠢的人还是很多的。网上就有人在指责某些不怀好意的人故意把这些照片发出来带风向、带节奏，挑动无知粉红的情绪。比方说，有人讲这是史诗级笑话，美国印第安人长相辱华，建议投放时代广场。还有说人家印第安人也没要求剪辫子呀，感觉有些网友什么都上纲上线，太敏感了。人家是印第安人，要求别人尊重自己，好歹也尊重下别人好吧。还有人说民族主义挺可怕的，别这么玻璃心，心中的辫子自卑还是没剪。这些人当发了一些比较中肯的话，立刻就被这些五毛粉红打成了你是在替苹果洗地。比如有人说被人打一巴掌还替人家找借口的洋犬真不少。在网上调查当中，选择了这张照片并无不妥的那些人，真是跪久了起不来了。还有人讽刺支持苹果的人说，有什么不满的？杨大人钦定的果粉标准照。当他们被说成心理脆弱，他们怎么回复的呢？说读读历史吧，这个不是啥好图，祝你长那样。几乎我看到没有一个在网上说你们不要激动、不要玻璃心的这些人没有被网友攻击，就是所有在网上表达理性态度的人都被攻击了，说成是洗地，说成是养狗，就差说他们是汉奸走狗卖国贼了。这就是现在中国的国情甚至连胡锡进他站出来说了2句好话，当然还是踩平衡木两边都不得罪，说大家不要玻璃心，但同时这个玻璃心也是有道理的每个公司不应该这么做。
反正什么话都让他说了啊。但是即使如此，他也遭到了一些五毛粉红的攻击，因为胡锡进今天已经被很多的新的那些五毛看作是太温和、太软弱。现在整个形势的变化是越来越紧张，冲突越来越大，意识形态跟价值观的对立越来越尖锐。在这个时候，改革开放时期的那些大外宣们、那些白居党们，他们其实也开始遭到了一些新的造反派的攻击，他们都被打成保皇派了。总之，就像文革时期，红卫兵也分成不同的派系，有旧的派系和新的派系。新的派系说旧的派系不够革命，不够忠诚，不够激进，忠诚不绝对就是绝对不忠诚。今天不就历史在重演吗？过去那些五毛粉红大外宣们他们还保留这么一点理性，还支持改革开放，还支持跟西方融合，还支持我们稍微维护一下自己的面子。但是新出来的这些人要跟他们抢占市场，要跟他们争夺利益，所以就把他们打成投降派。然后这些新的人就比胡锡进、司马南这些人更加激进，更加无厘头在我看来就是无厘头。他们说的话就简直是极度的荒谬，完全不符合常识。就是胡锡进这些人，他们虽然也是在替中国政府洗地，但是他们至少还收着点话说的不那么死。但是新出来这些人，你看他们怎么骂苹果的，就是翻着花样用各种刁钻的角度去攻击苹果。任何人替苹果说话的，替这张图说话的，都被他们攻击。甚至他们挑这张照片的一笔一画，说每一个细节都是故意画出来辱华的。你看，其中有一个知名的五毛大 V 在网上仔细去分析印第安人的脸庞的构造，说这是亚裔脸型，不是印第安人的脸型。印第安是高鼻梁，而且印第安男人一般不是一根辫子，而是2根以上，结合图二的眯眯眼儿，这事儿就别洗了，洗不白的。总之，他们只要认定了一个事情，他总是能够找到理由的。请问每个印第安人都一定是高鼻梁吗？中国人里边不是也有高鼻梁跟低鼻梁的吗？然后他说印第安男人是2条辫子，问题是这个人他就是一个女性他不是男性，更何况他进入苹果公司，在美国加州工作，难道不能够西化吗？难道不能够只留一个辫子吗？他可以有一点点印第安的这个风格，但是整体上还是完全西化的，不行吗？所以这些人的分析完全经不起推敲，他们就是上纲上线，就是鸡蛋里挑骨头。然后他还骂胡锡进，说老胡也许不会就此事谈看法，但他很可能放狗出来作为自己的嘴替。比如说环球某司，估计这会儿洗衣粉已经准备好了。他的意思是胡锡进也会替苹果洗地。其实你看到这些五毛之间的这种狗咬狗也很有意思，就是胡锡进这些人被新一代的人去咬，我觉得一点也不冤枉。实际上他们做了这么多恶心事儿，而且他们在配合共产党在做这些事情时候，他们应该知道他们早晚被拍死在沙滩上，因为后浪推前浪，狡兔死走狗烹，他们必然是这个下场。现在对苹果的攻击其实也就意味着中国经济的这个动能已经失去，中国的消费也是越来越低迷，所以苹果手机在中国的市场也必然受到限制那你说华为手机也不便宜，但是为什么有市场呢？这是我上期节目讲过的，国家这么多的各地政府部门、企事业单位一共5000多万员工要求买华为，不允许他们拿着苹果进办公室，说有安全上的隐患。那么华为这手机还愁卖吗？再加上铺天盖地全部都在吹华为，全部都讲你买华为就是支持国货，就是爱国的表现，那谁不人手一个呢？所以说华为不愁卖，即使它卖的比较贵，就因为这是政府在割你韭菜，它肯定是一割一个准儿。但是苹果还有其他的一些海外奢侈品估计在中国已经是式微了。那么这种脱钩，这种经济下行我们已经看得一清二楚，有大量的事实证明。未来我也会再拍一部影片就是一个新闻的解说，跟大家聊聊中国的房地产市场的危机。我之前其实已经做了很多期节目来摆事实讲道理，其实共产党他们自己也急了，看到这么多在唱衰中国，再把中国的问题给指出来，他们必须要反击。所以新华社最近决定他们出一系列的文章来进行反驳，维护中国的经济上的表现。新华社最新评论文章的第一部叫做《中国经济崩溃论注定再度崩溃》。这篇文章说，历史上这种泼脏水反被打脸的例子不少，比如说《经济学人》曾经惊呼中国经济见顶了，这是出现在2002年，说中国经济增长在10年内将大幅放缓。然后当然他们还是要提到华裔的作者张家敦曾经预测中国经济崩溃，结果被打脸。然后这篇文章又讲了一大堆的数字，各国的经济增速，说中国的经济表现在今年上半年同比增长5.5%，已经是名列前茅。OK，
这里边有很多的逻辑问题，就是说曾经被打脸不代表今后不被打脸。我如果预测一个人60岁会死，他没死，那不代表他70岁、80岁就不会死。OK， 这是一点。第二点呢，就是他这里边讲了很多的数字，各国的经济增长率啊，然后包括中国的经济增长率，挑出这个数字来能够说明什么吗？什么都说明不了。这个 GDP 的增长率，如果稍微读点宏观经济的人都知道，意义并不是很大。你首先 GDP 的计算方式就有很大的问题。另外，这里边就算你有很大的增长，它是不是有效益的？它是不是通过国家投资和借贷来拉升这个 GDP 的？这都是问题。而这些政府投资最终都变成债务，使得中国负债累累。如果你不是经济现在陷入到巨大困境当中了，你也不会不停地召开什么中央的经济工作会议，谈什么稳经济、稳房市啊，稳这稳那，一个稳字当头，就是因为你不稳了，所以才不停地强调你要稳稳稳，稳是第一位的。如果你非常稳，你只是说在高速发展过程中，那个时候你就不是说稳的问题，你就是说我如何更高质量的发展，或者发展的速度应该达到一个什么程度。所以你们自己的工作会议、自己的表态就已经暴露出中国经济现在陷入到了巨大的危机当中。而他现在出这篇文章，漏洞百出，小学水平的经济文章，能有什么说服力呢？就是给中国那些不懂经济的普罗大众看一看啊，然后给他们洗洗脑。随便一个西方媒体写中国经济的问题的记者都能把这篇文章驳得体无完肤。不过中国人脑洞还是很大的，在任何的情况下他们都能找到一些办法，虽然这个办法可以很荒谬，但是他们还是会大言不惭地讲出来。比方说面对美国科技制裁和封锁，有一个中国专家就给出了他的答案。外国人拿芯片卡住了中国人的脖子，那中国的芯片在哪里？中医。因为中医能解决很多疑难杂症。假设每个城市都发展有特色的中医，比如说癌症，各种癌症每个城市中医都能不同程度的解决掉。在这样的情况下，中医又不伤身体，又是系统治疗，那外国人都坐了飞机来中国看病，有一天他们还敢像今天一样拿芯片卡中国人脖子吗？你敢卡我脖子，我现在不让你来中国看病，你卡我脖子，我卡你命。你卡我脖子，我卡你命，这难道就是中国人能够想到的解决办法吗？这很明显，他就是一个骗子。但是这种骗子在中国大行其道，这不就说明了国之将亡，必有妖孽吗？好，感谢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欢迎大家点击订阅这个频道，也欢迎大家加入会员来支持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